各位，这个是我先讲我们跟神之间，那我们跟神之间有五个道理。第一个，希伯来书第三章，看一看啊，各位回去好好的把圣经研读，看看神到底，我们到底跟什么。第六节，但基督为儿子治理神的家，我们若将可夸的盼望和胆量坚持到底，怎么样？我们对神第一个到底是什么道理？我们那所夸的盼望和胆量坚持到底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三章十四节，希伯来书三章十四节，我们若将起初确信的、确实的那信心坚持到底，就在基督里怎么样？你在基督里有没有份？有没有份？一个有份的是要把信心坚持到底啊，好不好？什么叫信心坚持到底？但以理书第三章十六十八节，王要把三个人丢到火窑里，那三个人说，急祸不然，我绝不拜你的假神，即便如此我们神救我，这个叫信心坚持到底。第三个，希伯来书第六章十一节，我们愿你们个人都显出这样的殷勤，使你们有满足的什么指望，一直到底呀、啊！感谢主，这是第几个？第三个。第四个，马可福音十三章十三节，马可福音十三章十三节，忍耐到底的，必然得救，不单单有福，而且得救，这是第四个。第五个到底，诗篇一百一十九篇三十三节，你看看什么道理？诗篇一百一十九篇三十三节，什么道理？上面画的道理，旁边再看诗篇一百一十九篇。那一百一十二节，三十三篇跟一一二节，两个是互通的啊。一百一十二节说什么？哦，永远遵行，一直到底，不是只有礼拜天遵行啊。我们要不要？什么叫永远到底？那就是永远遵行了。好。这是神，我们跟神的五个道理，神跟我们的三个道理。第一个，希伯来书第七章二十五节，凡到主面前的，他就拯救我们道理，因为他长远活着听我们祷告。第一个，神跟我们的关系是一个等边三角形。第一个，神拯救我们道理，希伯来书七章二十五节，我们到他面前，他拯救我们道理，为什么？因为他长远活着替我们祷告。第二个道理，哥林多前书第一章第八节，哥林多前书第一章第八节，神要耶稣要坚固我们到底，他救我们到底，当我们软弱的时候，他坚固我们到底。这是第几个？第三个道理，约翰福音十三章第一节，那里说耶稣害爱门徒就什么爱到底。感谢主。那我们敬爱的那个是宋妈妈 OK， 感谢主。圣经里面教会看到很多有弟兄姐妹生病，当我们在生病的时候，当我们生病的时候，
怎么能够让我们心里面得释放、得安慰？怎么能够让我们的病得医治？若是我们住医院，对不对？有住过医院的，一进病房就会看到，那哎，吴牧师的主治医生是哪个是哪个，对不对？要不要我告诉你，我们的主治医生就是主耶稣。听我讲，主就是主耶稣，治就是医治，我们的主治医生就是主耶稣，对不对？对，他是全能的主，他是我们灵魂体的主。我的主治医生可能三种哪个明白了，但是我们最大的医生在内。这个我讲的没错吧？主治医生，主就是主耶稣，治就是医治，他是我们的主治医生。OK， 当我们生病的人，我们要不要？那医生会做什么？画什么？会画什么？有没有？还有放疗。告诉你，怎么能够让我们得医治？那个有个化疗没有用，你要这个化疗。听懂了吗？上帝话语的治疗才是最好的。我再说一次，你到医院里面什么标靶的那个，花几十万，不见得有功效。对不起啊，这个是你的老师，好不好？这个是我们的治疗。你那个话是化学的话，这个话是主耶稣话语的话，它是我们的话，它是我们的上帝的话，成为我们的治疗。所以今天我们来到主的面前，那好，这里告诉我们，来到主的面前，约翰福音第六章三十五节，看圣经。很抱歉了，可能从来没有一个牧师到南港堂来讲废话讲那么多。很抱歉，今年最后一次，给我多一点时间好不好？大家稍微忍耐，因为我刚刚前面讲的只不过破冰而已，只不过是引言，好不好？下面我们进入，要不要进入主题？要。这里告诉我们。那约翰福音第六章三十五节，他说：“凡到我面前来，必不饥渴。”请问什么叫饥渴？什么叫饥渴？有。饥渴的意思就是心灵空虚，心里不满足。再说一次，什么叫饥渴？心灵空虚，心里不满足，这个就叫做饥渴。所以圣经才说饥渴慕义的人有福了嘛，对不对？他要做什么？那八福篇讲了饥渴慕义的人有福了，他要做什么？看一看，必得饱足啊。所以饥渴的人，那什我刚刚讲的什么叫做饥渴？心灵空虚。我告诉你，一个人为什么心灵会空虚，就是因为贪，对不对？永远不满足，对不对？永远不满足。所以圣经告诉我们，提摩太前书第六章第八节，有衣有食就当知足。第九节、第十节说，贪财是万恶之根，有没有？因为贪财把我们良心吃光，对不对？为什么会贪财？因为不足，因为贪，因为不满足，因为心灵空虚。请问谁能够填满你这个？钞票吗？谁能够填满我这个？既然我们心灵空虚，我怎么能够让我心灵不空虚？你要不要每天读经？灵粮，上帝的粮。耶稣不是说吗？我就是生命的粮，好不好？耶稣就是生命的粮。请问为什么世人会空虚？难道真的没有饭吃吗？是不是？因为阿摩斯书八章十一节，
阿摩斯书八章十一节，人饥渴不是因为没有水，饥饿不是因为没有饼，乃是因为不听上帝的话，就这么简单。人那为什么会虚？那虚空为什么会不满足？因为不听上帝的话，因为不要上帝。就这里告诉我们解决的方法，主的话是生命的粮，生命的活水，才能够满足我们，能够让我们喜乐。第二，主的爱能够满足我们的心。主的话能不能？能不能？你每天都有读圣经吗？有吗？有没有读圣经？若是你读圣经，你会有两个光景。第一个光景，耶利米书十五章16节，万军之耶和华，我得到你的言语，就当食物吃了，你的言语在我的肚腹中，成为我的喜乐。若是你真的读圣经，上帝话在我的心里面成为我的喜乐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以西结书三章，以西结书第三章1到3节，神跟以西结说，小子啊，你要起来吃那书卷，讲了两次。以西结说，于是我就吃。他说：“当我吃了书卷以后，我的口中甘甜。你吃上帝话，心里喜乐，口里甘甜，才能够让你满足。要不要每天灵修？要不要？要。所以以赛亚书55章1到2节，那里说：你们为什么花钱买那个不能够让你饱足？为什么？因为那个不能，世界上的东西不能够让我满足啊。”以赛亚55章讲那么清楚，对不对？你们为什么花钱买那些不能够让我们饱足的？然后以赛亚书55章3节，你们要就近我来喝，你们就得饱足，就活。一个人有没有讲到以赛亚书55章1到2节是讲到世界？难怪那个女的说，耶稣说你喝这个水还会再渴，有没有？那就是以赛亚书55章1、2节讲，你喝了我的水，永远不渴，那就是。